好像有点痒痒的，而且希望哦，可以。可能说我要留。这就是感对，刚刚我上回合不停，那这回合他才因为你很在意，因为他刚刚上回合吸引进去你。没有啊，他刚刚其实还大概出来，就是这位痛。刚刚不是那个冒险者，他刚刚后悔，我想说他这次会不会？